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老年讲堂。如果您觉得糖糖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可以点击订阅并给糖糖点个赞，还可以分享给您的朋友，同时点亮小铃铛接收最新动态。您的支持是糖糖最大的动力。今天糖糖给大家分享的是，你的肺能决定你的命，肺不好会少活十年，这个养肺方记好了能救命。与心脏相比，很少人会关注肺的问题，但新冠肺炎的蔓延，越来越多的人认识到养肺的重要性。肺是人体最娇嫩的器官，清代名医姜笔花有句名言，肺气之衰旺关乎寿命之短长。黄帝内经也指出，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，可见注重肺部养生视为祛病延年之关键。春季气温变化不定，加上空气污染，脆弱的呼吸系统最易受伤，这个时候做好对肺部的养护，则可以大大降低呼吸道疾病发生的几率。养肺不仅仅是中老年朋友的事情，无论男女老少都应该好好养肺。一，女人不养肺老得特别快。俗话说，肺主皮毛，开窍于鼻，与大肠相表里，皮肤的问题往往都是肺、鼻子、肠道的问题，而且肺不仅是呼吸器官，还能修复受损骨髓，具有造血功能。人体内超过一半的血小板是在肺部产生的，经常熬夜的人脸上会出现暗疮、粉刺或黑斑，就是因为肺的功能受到影响，皮肤得不到充分的营养供应，慢慢衰老、退化，出现皱纹。护肤要内调，养皮相关键在于养肺。二，男人不养肺患癌概率高。中医认为肺为娇脏，寒热皆所不宜，肺不但容易受邪，而且胃寒胃热，误燥误湿，这么娇弱的肺脏，很多男性不仅没有倍加爱护，反而大量抽烟，给肺带来极大的损伤。预防肺癌，除了戒烟之外，平时还要多多注意对肺部的保养。根据中医五行的理论，肾为水脏，而肺为金脏，金水相生，肺为肾水之上源，所以通过养肺还可以起到补肾的效果。肾藏金，肾脏好的人精力就会特别旺盛。三，老人不养肺，小心病缠身。老人因为肺气不足，常会感到气短乏力，尤其是患有老慢支、哮喘的人，就更为此感到苦恼了。主呼吸之气是肺最本质的工作，它上与鼻口相通，气体可由此直接入肺，肺气受伤，呼吸之气就会发生异常改变，出现咳嗽、喘等呼吸道症状，导致气管炎、肺炎、肺癌等疾病。四，小孩不养肺容易咳嗽。换季时候，小孩因为抵抗力还不是很强，风寒风热这一类的情况很容易引起肺气不宣，生成痰引起咳嗽。肺部出现问题时，主要表现为以下的症状：喘气、咳痰。因为肺部运作时需要不停的呼气和吸气，以此来实现体内和外部气体的交换。如果肺部出现感染的症状时，通常会出现剧烈的咳嗽、咳痰，严重的话甚至会出现咳血的情况。即便是平时正常的呼吸，也常常会感到气急、喘息、四肢乏力的症状。身体免疫力下降，肺的功能不仅仅止于呼吸，它还兼具一定的造血功能。当肺部的功能处于异常的状态时，那么肺部的血液流动也会出现反常的情况。血液的流通状况与人体免疫力的关系密切，肺部正常运作受到影响时，免疫力也随之低下。所以当你常常被感冒侵袭，也许是肺部出现了一定的问题。呼吸不畅，胸口发闷，如果感到胸口闷闷的，呼吸也不顺畅，那么可能就是肺部功能降低了，换气的能力受到影响，气血的运转能力也会随之下降，极有可能导致缺氧情况的发生，偶尔还会出现嘴唇发紫的现象。倘若胸闷、胸痛，每次发作的时间比较长，而且疼痛感非常剧烈，
咳嗽时唾液还会带一些血丝，最好及时去专门的医院进行检查，有可能是比较严重的肺部疾病。便秘，应该有很多人都有过便秘的经历，其实不仅与消化系统有关，跟肺部的健康与否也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如果肺部已经积累了一定的毒素，那么排便情况也可能发生异常，体内的垃圾无法及时排出体外，自然而然会引起便秘情况的发生。养护肺部健康，谨记吃二果，远三气，做四事。吃二果：一、枇杷。中医认为枇杷性凉，有润肺清肺之功，其不仅利肺气，还能润五脏，对于老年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等多发病，枇杷是比较有效果的疗品。每天坚持食用，能够滋肺补肾，提高肺系统功能，增强抗病能力。二、大白梨。白梨养肺，自古以来就被人应用。白梨具有梨生津、润燥、清热化痰、解酒等作用，将白梨榨成汁每天饮用，可以起到清肺润肺的效果。因为梨是属于一个寒性的食物，可以缓解由肺热所导致的干咳和口渴，除此之外还可以止泻、通便、助消化。远三气：一、高温油烟气。苯并芘是油烟中释放出的一种强致癌物，研究发现长期接触高温油烟，其患肺癌的危险性增加了2到3倍，所以日常炒菜时要尽量避免高温油炸，选择高品质的吸油烟机，尽量减少油烟气。二、闷气。中医认为忧伤肺，林黛玉就是典型的例子。人在过度的忧伤生闷气的时候，会催化肺癌的发生，有人在开心大笑的时候也有助于肺脏的健康。三、烟草气。吸烟有害健康，这点毋庸置疑，烟草气熏出来的肺癌是肺癌高发的主要因素，香烟燃后的气体含有百余种有害物质，可严重损害肺部健康，诱发癌变。做四事：一、吃白色食物。多吃白色食物可润肺，滋养肺部健康，百合可润肺止咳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雪梨吃多甘甜，可润肺生津，止咳化痰。莲藕清热去火，润肺止咳，可很好改善肺热。荸荠可清肺化痰，帮助肺部排毒，有益肺部健康。银耳可滋肺益胃，补气和血，滋阴补气，扶正固本。二、喝古巨地结茶。肺喜润怕燥，所以日常可以喝点养肺润肺的茶水。地结滋阴润肺，生津止渴，效果尤佳，并且可改善肺阴虚所致的干咳少痰、咽干舌燥、津少口渴等。桔梗具有很高药用价值，可宣肺、祛痰、利咽、排脓等，用其泡水对于肺部健康十分有益。蒲公英用其泡水喝，可消炎杀菌、促排毒，对于各类慢性炎症均有不错的效果，可改善慢性咽炎、扁桃体炎等，有益咽喉健康。苦苣可清热解毒、利尿消肿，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改善血液循环，促进身体排毒。四者搭配成苦苣地结茶，日常饮用，润肺排毒、消炎止咳、生津利咽、排烟毒，是很好的选择。三、扩胸运动。身体站直，双脚张开与肩同齐，伸出双手做扩胸运动，每日做一次即可，每次坚持10到15分钟，可通过此项运动促进肺部的血液循环，排出杂质，提高心肺功能。四、多抹鼻。两手食指或右手拇和食指分别放在鼻两侧搓擦，从睛明穴下鼻根、鼻梁、鼻翼至鼻下迎香穴，作用鼻与外界直接相通，是肺脏呼吸的通道，所以经常抹鼻可增强鼻对外界的适应力，提高其防御功能，增强肺功能。另外，感冒或是鼻塞者可天天抹全鼻，
能增强身体免疫功能，减少患病机会。频率每日一次，每次上下搓擦100下，养肺等于养命。不想短命的最好收藏这个影片，有空的时候多看看，把上面提到的养肺方牢牢记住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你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别忘了分享给朋友一起讨论。 YouTube 和 Facebook 都能找到糖糖哦，期待看到您的关注与互动。